鸡爪，好几天没吃了，哎，落上了一只小虫子。哇，太想念这鸡爪的味道了，因为我好几天都没在家了，今天刚回来。鸡爪是酸辣的，有一点点的微甜，特别的好吃。我就不会扭这东西的吗？我真的换成辣椒，果然辣。太爽了，真的放点辣椒，还是辣一点的更爽，更好吃。这话我就不一一给大家展示了啊。这个是鸡腿卷，我一会儿再吃，先吃大肠。
我是用空气炸锅炸的，这个鸡腿卷也可以用空气炸锅炸。这个给我儿子留着，我儿子可愿吃大肠了。这个鸡腿卷，我是在真西西上买的，我不会做。烫的们。这奥尔良口味。不要有很多人喷我说这么烫你吃就不能凉了吗？这东西凉了真不好吃，就包括大肠还是热的好吃，知道吗？珠子，这个是开盘，特别硬。如果是胃不好的话，可以不吃它，不好消化，因为特别硬嘛。这是蛋白变的，但是全都是可以食用的啊。这整个里面都可以吃。咱家这个活厨师是开到即食的，就是直接打开就可以吃的。如果你想吃热乎的话，就可以自己加热一下。
老鲜美了。而且它特别有营养，你可以去百度查一下。